要想征服女儿，先得征服丈母娘。好，我做一个深蹲。好，起来的时候呼气，然后你再做一个深蹲。对，好，对。你把老丈母娘老腰给累坏了。你瞧杨帆那个幸灾乐祸那个样，我的妈呀！姐，这是我见过你最好看的样子。真的吗？我信你个鬼！杨帆，咱俩来一个呗。来来来，来，预备，开始，开始。那个杠铃，我看一般人也是练不了的，要不然让小蒋给我们简单展示一下。哎呀呀，呵。可以会有点重，来，那我展示一下。好，我可以脱个衣服吗？因为脱脱脱脱了吧，这才能看出人家的肌肉练的啊。谢谢。哇，可以可以，杨帆你拎都拎不起来，来一个，帆哥的，你别扛，哎呀行，哎呀呵，哎呀，小心小心，地板是玻璃的啊，哎别龇牙咧嘴劲儿的，别龇牙咧嘴啊，记得点赞关注哦。